儿刚好哦。一天天你都喊饿，哪里饿到那么快哟？哎呀，那一下班的时候一走出去就闻到外面那个红烧肉香，哎呀，我顿时了口水呀，我好想吃。你真的是好吃，你是。哎呀，你这个我吃好吗？我很久都没吃了。你还吃红烧肉，要没？你不看你的体型，你还敢吃红烧肉？我这体型啥子嘛？我这体型你看不惯是不？我冬天能够御寒，夏天能够自救。好嘛，好，要得给你整。哎呀，反正这天晚上喊我走游泳池去了，我还不用走游泳池了。你说啥子你？我准备快煮好的三鲜肉，然后把它改成小坨坨儿。我准备的东西又有了糖色水啊、提盐炒汁，然后有蒜子，然后了人工养殖的小鸡蛋。好，起锅烧油，然后我们锅中加油，把这个五花肉来爆一下哈。然后让我加入花椒、八卦、大料和它一起爆。让它肉不要到表面金黄，就加入泡椒豆瓣哈，然后再加入老姜壳花儿，把泡椒豆瓣炒香了，加入我们提前炒好的糖色，然后再加入了小鸡蛋，还有大蒜。好，让我们小火煮个30分钟哈。好，让我们开始搞味哈，加点鸡精，加点味精，加点盐，然后再加点白糖。好，起锅。红烧肉来了，有没？哇，好安逸啊，口水都流出来啊。哪一个？哎，好吃。这才是软嫩卡肉。那个太好吃了。哎呦，这个蛋应该没有。好。哎，这蛋也很好吃。我觉得这个更好吃。蛋没有，那肉太烫了。